我们进到简报72页来做 for 回圈的，哎 ，for 回圈。那我们在那个前面有没有用过重复？我们在那个蜂鸣器里面不是用过重复吗？那是一种回圈，就你直接指定次数的。那其实很常用的是另外一种，就是我可以设定条件的，也就是说我让它做几次。我可以有一些条件，只有它条件到了才可以做。我们玩蜂鸣器的时候是不管它什么条件，就反正就它就做几次嘛，对不对？可是这里 for 回圈是可以设条件的，这个在写程里面常常用到。那我先打开我们这个给各位看一下哦，我开这个模拟器的版本，因为模拟器里面也有这个，有没有？有点击证，有这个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那个感觉，这样搭配蜂鸣器有没有比较有感觉一点？啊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这个是不是一到十？所以它超过十之后，有没有发现就不做了？那你看一下我们的程式，我把这个先收起来，你看看这样子，我告诉他。他要做的范围就是一到十，然后做一次，他会我的有一个变数，所以我们在这边也要学会一个叫变数的概念。好，我有一个变数，它就是从一到十，当它是在这个范围里面的时候，它会做这个动作。你看我显示数字是不是这个变数？如果这个变数是一，它就会在我们的 LED 点几上显示一，啊，但是要感觉是声音。要再播一个声音，对不对？蜂鸣器要播一个声音啊。好，然后等待一秒以后，为什么要等待？因为如果你没有等待，它一下就做十了，做十次了。好，所以等待一秒之后，哎，我现在因为它每隔一，也就是当它是一的时候，符合条件做一次。然后呢，每隔一就是我再加一上去。如果当我的 i 是二的时候，有没有符合这个条件？也符合啊，所以是不是又做一次？对不对？一直到它等于十以后，做完这十次，它又加一，是不是变十一？哎，十一就不符合这个条件哦，它就不会再做了。这样有没有了解什么叫 for 回圈了？好，了解这个概念之后，我们回到刚刚这边来，回到我们刚刚体验版，可以丢掉咯，动画先丢掉咯，就只留这两个设定就好了，脚位的设定。好，只留这两个脚位的设定，还是你觉得你刚刚那个画很久？你要留下来，你自己留下来，反正按下链子就可以了啊。好，现在这里有了，我们来找找看 for 回圈到底在哪里。for 回圈在程式里面哈，所以它是属于基本功能。有没有一个叫回圈？基本功能里面有一个叫回圈，第三个，使用 i 从什么范围？找到了吗？这样都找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你把它拿出来，因为呢，你用的这个，它本身就会先帮你产生一个变数叫 i。这里有没有看到一个 i？ 好，所以我们就知道说，哎，这样子。那你要倒正数的，就是这样倒数的嘞，十到一，要每隔多少？每次都少一的话是叫做负一吧，这样了解的哈。所以正数是这样，倒数导数就是那个哈。好，所以如果我们现在要做十到一的，你在后面就变成负一，它就减嘛，减到小一它就不做了。好，那当我的这个范围是这样的时候，各位我就在 LED 点矩阵上来显示咯，你看一下我们 LED 点矩阵发光元件里面，我要它显示，但是不是直接显示笑脸，所以我把笑脸后面这个是不是笑脸把它丢掉，有没有？我们刚第一个丢出来那个不是一个代码就是笑脸吗？把它丢掉，你要显示的是不是一个数字？所以你找到这边有没有数字？这里 LED 点矩阵里面，好，数字丢出来，再看一下，在这里
你先找哪一个？第一个啊，这个是不是拿出来？拿出来之后，把后面的那个文字丢掉，换成我们下面的数字，换成下面数字。但是问题来咯，你要每次都显示99吗？不是啊，所以99丢掉，数字留着哦，因为我要知道它是数字嘛。但是99丢掉，请问要显示什么？我们那个变数，对不对？那既然叫变数，它就它会改变的嘛。所以你要找左手边，你看左手边第一个有没有一个叫变数？只要你程式里面有了变数，在这边都会找到哦。你看我往下走，往下走，有没有看到一个 i？就是你程式码面已经有产生了，它也会在这里自动产生，所以把它拿出来放到数字的后面，这样有没有进来了？这样，哦，就是它会随着这个值跟着放进来这边。好，那有图形，还要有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声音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们找蜂鸣器，蜂鸣器，蜂鸣器，记得哦。蜂鸣器要用这个播放哦，第二个，第二个，好，所以你先把这个拿出来，我要用这个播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播一个声音，播两个声音其实都可以啦，只是一般来讲，我们讲应该是播一个声音就够了。好，你就看你要播哆来咪发嗦拉西哆哪一个。好，那你的音高原则上五六七，好，五六七，看你要你的蜂鸣器。再来，这个通常也不用太长，哦，大概八分音符、四分音符都可以，就是 B 一下就好了。请问这样就好了吗？好像还少一个哦，因为你不要忘记了，电脑比你坏，所以这样子一到十、十到一都一样，是不是一下就做完了？还要请他是不是等待一下？因为我们倒数的时候要等一下嘛，所以在哪里进阶功能？有没有叫等待？进阶功能的等待，等待一秒钟。所以我们测试看看，好不好？来，对，已经有人在兜兜兜了哈，我们 play 一下。这次就从十到一咯，十。有没有？请问你，如果到了一，到了零之后，可不可以做其他事情？可以啊，当然啦，就看你要干嘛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程式就是像这样，你会比较灵活啦。哦，你了解这样概念之后，其实你就可以看你其他的部分要做什么。你看我到一了，它就不会再继续下去了。所以如果你希望它能够倒数到零，你就要把那个范围要变成零，不是到一，因为它还会再减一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稍微试一下。请问这样 OK 吗？桌上的什么？桌上的那个颜色啊？哦，不会不会，因为我们这边是等待一秒，有没有？等待一秒，所以它这个程式执行完了，它就是等待一秒的时间。我是怕那个颜色设的比较长，会不会？不会不会不会，还好还好。对对对，因为它其实那个都算蛮短的。你如果真的播放完整的音乐就会影响对对对对，可是呢完整音乐因为它只有等一秒钟，所以其实应该也会播不完，它就跳了第二次第三次。好，就跳第二次第三次。各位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刚刚已经玩过救护车了，现在这种倒数像不像来到医院了啊？你们没有刚刚没有感觉吗？在医院的时候，有一种东西也会这样叫啊。对啊，有没有哔哔哔？对，所以如果我现在用的是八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再快一点，你应该知道这个人有点危险了。如果你用的是长一点的二分音符或全音符，你就知道这个人挂了，因为一长声哔。哎，各位，你有没有发现？我们一直在讲情境给你，因为这些是不是都声音用的情境？对啊，这样不是很好玩吗？对不对？又不跳了吗？不是，它又跳了。来，你们如果发现像这样不跳了，
就是那个，对对对，就是网路速度变慢了，这样了解，你重新执行一下。好，所以我们说 WebDuno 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如果你网路比较不通，或者像这样除了不通或者慢的时候，它会影响到它，这样了解可以齁？你的还不行，好，等一下帮你看一下。